台湾在明年要举行县市长选举，根据最新的媒体民调，最受瞩目的台北市长部分，如果国民党是由新北市长朱立伦来挑战现任市长柯文哲，两人支持度只相差1%，朱立伦有机会取代柯文哲。看报道。2018年就要举行县市长选举，台北市为各党兵家必争之地。根据台湾媒体最新民调，如果新北市长朱立伦转战台北市，和现任市长柯文哲对决，朱立伦小赢柯文哲1%，两人势均力敌。如果民进党推派台南市长赖清德参选台北市长，和柯文哲、朱立伦形成三强鼎立。民调结果显示，朱立伦获得38%支持度，还是领先柯文哲的27%以及赖清德的26%支持度。朱立伦还不错啊，至少在他出来的选举的任内，他都有做他该做的事情。我会选柯P，他对单车非常友善，所以我会支持他。人家怎么问我的答案还是一样，这个把每天该做的事情做好就好了。对我来讲，市长就是全力做好市政的工作，那柯市长也一样。这份民调显现，如果民进党推派人选参选台北市长，将吸收部分票源，影响柯文哲选情。朱立伦渴望渔翁得利，在柯文哲施政满意度部分，虽然和去年底相比，民调上升11%，来到43%，但不满意创新高，来到46%。柯文哲这两年来表现不太 OK， 就是太过节省，反而会变得像有点小气吧。前两年表现不好，坦白讲，我觉得到一直到差不多去年的12月以后才稳定，就是人事一直调整到。最后应该叫最后终于打出队形了。柯文哲上任两年多，誓言风波不断，政绩不佳导致民调下滑。有分析指出，柯文哲近期批评蔡英文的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是举债计划，加上上海台北双城论坛在即，在两岸关系冰冻下还能维持两岸地方交流，都是让柯文哲民调上升原因。凤凰卫视李代景、陈建达台北报道。